兄弟们，看我这身装扮，好冷了。今天我们来到了风水宝地。何谓风水宝地？给大家看一下，这里有一个别墅区啊。刚刚我们来的时候已经上了3炷香，拜了2下，估计今天有可能会爆户。这就是我们的钓位，就在这个别墅区的旁边，前面一个小野河。杆子饵料已经全部准备就绪，直接开整。我也非常好奇，在这个小野河到底有没有长大板鸡。今天我们选择这个钓位的是一个种草区，这边全部是这个水葫芦杂草啊，这一片都是，中间就是光水面。我们贴这个草种草区钓，估计这个位置应该会长鱼。今天我们的杆子是稳供银天的，颜值还是挺漂亮啊。这个杆子的特点就是比较轻啊，抛投起来特别的轻松。冬季钓鲫鱼、鲤鱼的话，质感特别的好，轻轻松松就荡出去了。这个河不宽，所以用5.4米的杆子，先走搭配1.0配0.6 5号锈，浮漂吃线用小一点1.98克。鱼情不明的话，我们先拉几个大饵做一下窝子，饵料拉大一点，再保持一定的节奏。这里，哎，有口，才抛了5、6竿就看到一个动作，给了口没打到啊，有口就好啊。天气太冷了，1、2个小时没口根就捉不住。再来吧。这个好像被太激动了，有口，来了。哎呀，第一位。虽然说机遇不大啊，但是一个好的信号，有口。要这么快就来口的话，证明里面的密度还是挺大的。再来，哎，有口，来了，也不大，这一条稍微大一点啊，这条还有个1两。越钓越大了，这个要大一点，这个要大一点的，现在钓的大一点的，看一下能不能钓的更大了，应该会有大家伙来。这个越钓越大来了，钓的每一条鱼都吃得上个，可能钓钝了一点。现在我们稍微把浮漂往下面推一点点。有情况，这条还行。哎，行不行吧？搞了个大家伙，哎，这不飞了，草多了我飞呀！好了，突然挂草了，飞起来，飞呀！好适合这个鱼，3两了，继续有搞头啊，兄弟们！中了，这个不小啊，这个板鸡啊，还有这么大的，完了没装超网，兄弟们，还有板鸡啊，这个不小啊，这怎么飞起来的？能不能飞起来？哦，这个可以啊，有个3、4两来的，看来里面还有大的，有点出乎意料。再来，这里，顶起来了，
顶起来了。诶，这个大一点啊，顶漂的要大一点，漂亮吧？直接飞。又来条不错的啊，特别的瘦长，你们看，养成了。这个好像大一点啊。诶，这个不小啊，这能不能飞上来着？可以成为扳机了这。飞呀，这个还可以啊。这个嘴巴都是伤的，还可以。有大的吗？钓了一下午，总的来说这个地方的鱼还是非常多啊，大小都有，最大的可能有半斤，最小的可能小到2、3钱的都有。我们今天的话钩用的比较大，用的5号锈，但这个地方的鲫鱼太小了，有很多口达不到，基本上丢下去就有动作。钩用大的原因就是想尽量的去钓大，因为那个小的钓起来也没用，想避小钓大，就把钩稍微改大一点就可以了。下午4个小时，还可以啊，大小都有，还可以啊。这种小河有这种鱼性就相当不错的，像这么大的还钓了几条，刚好一碗，拿回家煮个萝卜汤。明年这个又是涨到23两了，又可以钓了。走吧，回家。这个小野钩还值得一钓，想过下瘾的还是可以，里面大的还是有，过个手瘾还是相当不错。明天继续寻找大半截的踪迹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